大家好，我是来自 Glorious Timepiece GDC4 的小刚哦。今天小刚很兴奋在这边跟大家分享一支这个我个人在今年2023年哦第一季这边非常吸引我眼光的一款乌龟啦，这个鲍鱼乌龟这个潜水表、那这个精工，那也是小刚一直有收藏的这个系列啦，这个 Seco Prospect 的这个特特。那这一次的这个绿海胆这个限量版哦，我个人非常喜欢它这个表盒、主要你看为什么呢？它就是整个用这种深绿色的这个搭配哦，整个表盒非常的有特色，我个人非常喜欢，而且你摸下去，它那个手感啊，这个有用这种仿皮的这些部分哦，都是手感都是非常的好，尤其是这个放表这个枕头啊，哇，这个柔软的这种手感哦，非常的爽。那再次，而且它有搭配了两个表带哦，那就是一个非常经典的这个钢带，那再就是这个绿色的这个胶带哦，这个乌龟或是叫鲍鱼啊这个系列。那这个系列一直小刚经常都有在提啦，一直都是在以一个入门。这种潜水表或是你要找这种入门的机械表来讲的话，而且要有传统大品牌的话，那精工的这个 Prospect 系列啦，就是这个德勒乌龟啦、或是它的那个 Samurai 武士啦，这两个款都是在这个亲民价位当中啊非常推荐的这个系列这个型号哦。那今天这个2023年哦，它出了这个这个亚洲限量版哦 ，SRPJ50E 哦 ，SRPJ5E 这个 Green Sea Urchin 哦，这个绿海胆限量版哦。那这一款 SRPJ5E 啊，这个绿海胆哦，只是限量在亚洲的几个地区哦，香港啊、澳门啊、马来西亚、文莱啦、新加坡这几个地方。而且这一只表啊非常特别，是它只限量了1200只哦，而且它是绿色的绿盘哦，这个就个人我觉得很吸引我的一点哦，因为大家知道啊，有一些精工的款哦，它真的一出一个限量，可能7000粒、8000粒或9000粒。那有些人就会想，哇，你出了那么多，那你倒不如不要出限量，对不对？可是如果是1200只限量，哇，我觉得这个数量真的是非常的少。那这样就造成了这只表有一个如果买到的话，就会有一个很好的一个收藏的价值啊。那这只表其实你看它整个表盘呢，它是一个很深的那一种啊，带一点。在某一点光线的角度下，你去看它是有点黑，带一点比较深黑的那一种，就是那种比较深绿的那种黑绿的那个表盘啊，有一种烟熏的效果，就是在不同的光线下，你会看到它有点带绿，有时会有一点黑这样子的。根据精工的网上有写到呢，这个是根据大西洋里面的这个绿海胆去设计出来的这一只表啦，那跟着它这个灵感。在绿色的表盘外圈那个分针的刻度呢，它是用了这个白色来做搭配的哈。那在它指针分针呢，就是这个精工啊 ，Prospect 这个德勒。乌龟鲍鱼款非常经典的这个设计哦，都是没有做太大的改变。那主要就是这个表盘的颜色啦，还有这个表圈这些啊，就是整个就是以绿色来做主题这样子。那来到背盖的部分就不用讲啦，你看到这个 Prospect 精工系列潜水表系列当中非常经典的这个海浪的这个图案。那再来就是这一只表稍微小，我刚要讲一讲1200只限量号哦。都是一样有刻在背盖这边哦。那机芯的部分就是用了这个，还是一样哦，没有改。这个非常耐操耐用 4R 系列的这个精工自家的这个机芯，动力储存超过40个小时啦，21600匹振率啦，3Hz 的这个机芯啦，通通都是不必去担心哦。那是一个也是一样44-45mm 的这一种不锈钢的这个表壳。那潜水方面呢，也是一个非常专业 ISO 哦，这个国际认证的这个200米等级的这个防水哦。